着涛姐走，买食不用愁。今天涛姐来分享鱼香茄条，准备几根茄子，去除表皮，切成长条状，用清水简单的清洗一下，这样会更容易裹成淀粉。控干水分后，加入生粉，抓匀，让茄子均匀的裹上淀粉，留存油温中，下锅炒。第一遍炸至定型后捞出，等油温升高后，再次放入锅中复炸。炸至金黄色后捞出，锅留底油，下姜、蒜、豆瓣酱，小火炒出红油，然后依次加入白糖、白醋、酱油等，最后来点水淀粉，炒至粘稠状，放入茄条，翻炒均匀，让茄条充分的裹上酱汁，再放入青红椒段，加少许的鸡精调味，最后大火翻炒几下，就可以出锅喽。